那当你这个转到最紧之后，如果你要泄压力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让你的汽车是排空的状态，那你就要把你的 AC 关掉，也就是汽车的发动机关掉，静止的状态，汽车静止的状态。你把这一个低压管快速接头接上你的汽车的 L 冷媒低压管，接上去，咔一声，你的压力会上来。这个表到黄色这边，表示你现在汽车里面的空气压力是偏高的。那如果你要把它下降到绿色这里，比较安全值，再来灌止漏机跟冷媒。如果你要卸的这么干净，你从这边卸。当我接上是关闭 AC 发动机的状态，是静止哦，车子静止的状态去做泄压力的状态，就是这一个微微开启，它就会从这边泄气，泄到压力值，你觉得降下来合理，再把它锁紧，再把它锁紧，再把它锁紧，这样的方式就是汽车压力的排空。